是一男一女。听完秦明的分析后，林涛赶紧带着大伙赶往连倩倩家。可当众人刚走出电梯，大宝敏锐的嗅觉就闻到了浓重的血腥味。林涛见敲门无人回应，便自行想办法打开了锁。但门刚开，飞舞的苍蝇便伴随着让人作呕的尸腐味扑面而来。屋里的地板充满了拖擦的血迹。秦明很确定这里就是凶手作案的第一现场。大宝也开始四处查看，但当他打开厨房的一刹那，恶心的一幕差点让他直接作呕。秦明随即赶来，很明显凶手就是在厨房诈尸。这里就是有人尸体的第一现场，所以确定了不只是一具尸体了。